要准备回去灌药了。每次灌药都是4、5个人按住他，好艰难的灌药啊！以上就是前2天带着可乐来医院看医生的视频记录，但是呢，一直没时间剪辑。前段时间发烧，烧了3天3夜，一直发烧，然后那个退烧药也不敢偷吃，他24小时之内给了超过4次，如果吃了4次的话，那就想别的办法退烧。所以那段时间是没日没夜的在用温水给他擦澡的物理效果，对那个人也好多了。但是我好像就感冒了，我这喉咙感觉好像跟刀片一样的，特别疼，吃什么都没味道，然后鼻塞流鼻涕，然后白乎乎饿的。打个电话啊，打个电话。像这个可以直接剥了放到他嘴里吃吗？还是一定要调温水后来？这样啊？刚给医生看了一下，小可乐对他还不错，开了一点那个促消化的一个药。我呢开了一些这些感冒药，看这么多，喉咙跟吞刀片一样，赶紧回家吃药去。这件事情就记录到这里，拜拜。